这怎么会进水呢？我转快一点。来了个车，发动机只能反转不能正转，他自己也是个修理工，把启动机皮带全拆了，还找不到原因。现在我们来看什么问题啊？前面我们已经拆开了啊，我们先来转曲轴看一下，看是不是车主说的啊？往这个发动机旋转的方向转是叫做正转，真转不动了。那我看反转转不动啊？这里面感觉车发动机里面进水一样的，听着有那种哗哗哗的声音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4个喷油嘴拆下来，让那个缸内没有压力，不受负荷，看能不能旋转。自己做了个工具啊，4个油嘴拆开了啊，我们再转着看一下。哇，真有水出来呀！这怎么会进水呢？我转快一点。哎，转快一点。他你妈转快，我这个速度坏得很。没有，我不知道。转快一点。这是哪来的水呢？我给他打个电话看一下。缸里有水。这个问题就很明确了，就是发动机内部进了水，因为液体是不可以压缩的，所以说转不动曲轴。那怎么进的水呢？车子没拆，车子没动啊，就洗个车啊。是不是洗车洗进的？洗不进去啊。那你又说你开回来好好的。是开过来好好的，但是洗不进去啊，水肯定洗不进去啊。现在怎么搞呢？现在我把它全部装回位啊，把你们水排干净再看呢。你安排。启动器装好了，我们打算试一下。好了，再来。好，怎么这么多水，根本跟打不干净一样呢 Later， 火山里的水我们已经搞干净了，我们现在把喷油器全部装好，马上看能不能发动，看发动机有没有受伤。现在我们把那个油嘴已经装好了，现在启动看一下，看这台发动机还有没有救，能不能打着。启动。哎呦我靠！好，熄火。这个发动机走的还比较平稳。现在我们要装还原，这个发动机不能正转，只能反转的问题已经找到，就是因为活塞进水了。但是根本原因我们没找到，水从哪里进去的呢？经过我上找下找左找右找，终于发现了问题。看到没有？就是因为那个进气气管漏气引起的。由于这个是柴油车，徐环漏油，上面全是油，车主比较勤快。就在上面洗了一下，然后放了一晚上，第二天就打不着了。所以说，这个发动机活塞的水就是从进气气管渗下去的。这个车本来跟我打电话，我是不接的，因为他怎么呢？他怕马达呀、什么前面皮带呀，怕什么发电机呀、空气压缩机爆死了，怕轮子爆死了呀。所以他该搞的都搞了，然后又找了修理工说要解体发动机。车主跟我打电话的时候跟我说，第一个不限制我时间，第二个我想怎么搞就怎么搞。我想了一下，不能辜负车主这份对我的信任。再说了，我自己也想研究一下究竟是什么原因，所以就接下来了。其实看着事情问题比较严重，现在一检查出来，也就是个小问题。看找到问题了，这昨天不是1、4缸水多吗？这水从这里漏进去了。你看里面这4缸漏气的位置全是泥沙，证明它长期破了。这里面有这3缸完全不一样。为什么柴车这个电子破了对发动机没什么影响啊？因为柴车的转速是靠那个燃柴油来控制发动机转速的，就是进油越多，转速越高这样的。说它这个进气一直跟大气相连，只不过有个滤芯过滤了而已。所以说平常不知道，他以为是什么启动坏了呀，前面的轮子坏了引起的。去底下转曲轴的时候，发现转不动，因为活塞里有水，液体是不能压缩的嘛。反转可以转动，是因为那个排气门打开了，造成一系列的问题，就是它引起的。哎呀，你这个好讨厌呐！我说这个垫子附近没有，要到几十公里开外去拿，太耽误时间了。我决定自己做一个，轻轻的抹层油。你小时候是不是做过手工剪纸？我剪个锤子，我剪了。小时候穷的叮当响，去哪里搞剪纸？这是以前跟师傅学的。修车这个东西学了就不会忘记。以前修车哪有那么多成品给你，都是自己做。走这边怎么突然间没美女走了？这美女就抢个镜头是吧？兄弟们做的怎么样？
可不可以打6分及格啊 ？OK， 现在已经做好了，准备装。装好了，对比一下啊。OK 了，兄弟们，学的不容易啊！你看这双手全是伤，视频都看到这儿了，点个赞吧。